早餐店内地上留有大滩血迹，一旁还有鞋子洒落一地，警方赶紧拉起封锁线。清晨五点多竟发生早餐店老板持刀砍杀妻女，附近邻居听到尖叫声惊醒，本来以为只是小争执，没想到竟是严重到拿刀砍人。一切来得太突然，让接到消息赶到医院的家属完全没有办法接受。凌晨五点多，刘姓男子和妻女在早餐店里备料准备开门营业，但过程中疑似双方发生口角，丈夫竟持面包刀朝妻女砍去，接着再往脖子自刎。送医后妻子脖子撕裂伤伤重，插管急救中，女儿则是脖子、脸部和双手都有伤口，而自刎的丈夫则是脖子撕裂伤，但两人都没有生命危险。打破玻璃准备进入民宅，不过警员要突破的还有这一关。肉贩杀人躲回家中呼呼大睡，落网当时向警方坦诚凶器还在家里。就是带着这把尖锐猪刀，诚信肉贩23号凌晨出现在苗栗院里一处资源回收厂，看到目标绰号小陈的诚信男子扑过去，当场砍杀，一刀两刀，一共砍了三刀。犯案之后开着货车直接逃离现场。暗夜拿刀杀人的52岁诚信肉贩，杀人动机竟然是为了在酒店上班的30岁同居女友。是不是跟爸爸有吵架吗？被移送侦讯，20岁林姓男子不发一语。为什么考上高一却不去读啊？听到关键字忍不住停下脚步，他涉嫌持刀砍杀自己父亲，被警方逮捕。满头鲜血，表情痛苦。警消人员到场时，林姓父亲几乎奄奄一息，好在送医后没有大碍。住家书房内凌乱不堪，血迹斑斑。林姓男子成绩优异，疑似不满两次重考已经考上高一大，还被母亲反对就读。原本要杀母亲，但父亲先返家，竟然狠心持水果刀砍杀。第一时间，邻居接到被害人的求救简讯，短短一句"快来我家，我受伤"，快速让邻居发现不对劲。3分钟后，和警卫在门口通电话。直到警方将要破门，林姓父亲才附上开门。导火线，小时候了，被他爸爸是他们家庭的，将来在记恨着。被砍的是56岁林姓父亲，是名临时演员，常出现在乡土剧中。或许是夫妻俩对儿子要求过高，如今儿子持刀砍父，毁了父子情分，也让家人无所适从。一般社会上发生众所瞩目的重大的卷款潜逃案件，特别是卷很多款的，等级到了像中央银行这样子的，钱没了，人从人间蒸发了，一般人都觉得说，哇，不知道逃到哪个国外逍遥法外去了哈。但接下来我们要带你来看的是台湾中央银行第一次被人家卷款潜逃的案件。这个案件非常离奇，人不见了，怎么找就是找不到，而整个案件居然牵扯到一位女明星。详细的内容今天的奇案追缉令，时间交给瑞德。你相信吗？台湾第一起的分尸案竟然是由一只苍蝇破案。你没有听错，真的是一只苍蝇破案。台湾第一起的分尸案呢，并不是江子翠分尸案，也不是柳公俊分尸案，更不是屈耻的孙伯英头颅分尸案。因为孙伯英的那颗头颅啊，还放在刑事警察局里面呢，杨日松呢还三不五时把它捞起来刮胡子。但那件屈耻分尸案是发生在民国48年，并不是台湾第一起的分尸案。台湾第一起的分尸案是一个谋财害命的分尸案，而这个被害人呢，本身就是中央银行的一个副理，他的名字叫做张昌年。在民国46年11月1号的那一天呢，那么张昌年呢、跟以往一样呢，那么跟他的太太呢 say goodbye 了以后呢，早上就去上班了。然后中午回家吃个饭以后呢，下午5点匆匆的回来以后，又匆匆的离去。那么在离去之前呢、他还跟他的小儿子说，爸爸会带玩具回来给你。可隔天就没有回来了。那么他的太太非常的讶异，因为呢，就在此之前呢、那么事实上他的先生张昌年呢、曾经无意间在下班去应酬以后回来，让他这个做太太的发现他的上衣的衬衫里面竟然有一个口红印。经过追问以后，女人的这个第六感是非常敏感的，所以经过追问以后才知道，哦，原来是一个朋友，他最好的朋友叫做汪正啊，那么带他去这个台北市的酒家喝花酒。那最主要目的是要谈一件合作的事情，是什么事呢？原来呀、这个张昌年呢，他是我们中央银行出纳科的一个副理，所以呢，他掌管着国家重要的美金外汇。也就是说，
他可以直接进到中央银行的金库里面，拿出我们国家的美金外汇，是他统管的。那么汪正是他最好的朋友，那么汪正自己本身呢，也任职于当时的这个财政厅基隆的这个税捐处啊。那么他就跟他说啊，跟他最他二十几年的好朋友，也是从小时候开始啊，同学啊，读高中的时候认识的这个同学张昌年说，你竟然在中央银行掌管这个相关的美金外汇，我们拿到基隆来，我有一条路子，人家可以走私黄金啊。我们当时因为美金奇货可居，所以我们用美金去买黄金，然后呢，在台湾的这个等于说市面上呢，用买来的走私黄金呢卖掉以后，赚取中间的差价，然后再换回美金过来，这样子我们可以大捞一笔啊！何必这样子这个一辈子做个老老实实的公务人员，这样赚不了钱的。那么几次了以后呢，张昌年呢、被他说动了，然后有跟太太讲这件事，太太认为说这有风险啊，你这样子挪用公款是会有风险的，所以叫他先生不要，所以呢也叫他先生把领出来的2万美元呢，给放回中央银行去。各位，当年的2万美元呢，相当于现在的几百万，所以呢，张昌年就答应他太太把他放回去。可是11月1号，他回到家下午5点出去以后，他没有回家睡觉。张昌年从来没有在外面外宿的一个记录。到了隔天，也就是11月2号的这个下午呢，那么张太太再也受不了了，所以赶快打电话到中央银行去这个询问先生到底到哪里去了。同事也发现他也没有来上班，人也不知道到哪里去了。最后按耐不住，所以呢，直接跟当时的刑警总队，也就是刑事警察局的前身啊，那么报案。到跟这个队长呢，总队长当时李宝初总队长报案这件事情啊，因为他怀疑先生经过这个可能这个卷款，中央银行认为他金库里面有2万美元不见了，可是呢，他怀疑先生可能会遇害啊，可能会被绑架，因为连先生也不知下落，然后2万块也不见踪影，不知道是哪里去了，过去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那么刑警总队呢，其实啊已经开始印制，当时一开始以为是卷款潜逃，所以呢，刑警总队印制了4万份的查缉要刊，在全台湾的公共场所、火车站、公路总局的车站跟各个港口机场，全部张贴张昌年的相片，那么要求查缉这个人。然后呢，在第5天以后，也就是11月5号以后，中央银行当时的总裁于鸿钧也下令撤职。把张昌年呢撤职，当时都以为是这个所谓的卷款潜逃。好，可是问题是张太太认为他现在不可能这样做，而且呢，中央银行的同事也发现一件事，在中央银行金柜里面呢，其实那个金柜里面还有大概20万美金。那如果张昌年要卷款，为什么只偷走2万美金就卷款潜逃？为什么不连这20万美金也一起带走呢？所以呢，他们觉得很怪。所以警方就针对张昌年的交往状况下去追查，而张太太在找朋友这个等于说询问也协助追查的过程当中，意外也发现她带她老公去喝花酒的这个好朋友叫做汪正，这个20几年的老同学老朋友非常可疑，可问题是不知道也没有证据，所以警方就欲擒故纵。什么意思啊？故意把汪正放出去，然后故意透过媒体放了一个假空气假新闻，说经过调查，汪正没有涉案嫌疑。警方为什么要这样做？这个叫做放长线钓大鱼。果然把他放出去以后呢，汪正就去找了很多人，然后找到了很多奇怪的地方，然后开始跑了。跑了以后呢，这时候警方他开始这个等于说，针对汪正私底下盯梢他接触过的人开始进行突破。后来经过层层追查、层层追踪了以后呢，第二次证据比较足够了以后，把汪正再次抓来。这时候警方发现一件事。汪正有2个好朋友，一个叫金明石，一个叫贾林书。其中最可疑的是贾林书，为什么呢？贾林书本来也在银行上班，但是挪用公款被抓到了以后呢，他因为这个样子，所以啊，他本身呢闹到无业，甚至于被迫去当黄牛啊。那如此的情况之下，他怎么会有钱花了一笔钱在台北市和平东路3段买了个新房子呢？所以警方觉得可疑。就直接抓了贾林书，后来又抓了金明石，然后直接就骗汪正说：“我都知道了，我都知道了，是不是和平东路3段？”当警方在汪正面前讲出和平东路3段的时候，汪正吓得全身发抖，全身发抖，然后以为警方真的知道了，所以就把所有的案件全部坦诚。原来搞了半天，这是一起计中计、谋中谋，这是谋财害命。
好，我们看整起案件，钱终于找到了，但是人呢？张昌年他人到哪里去了呢？始终有人怀疑是不是被杀人灭口了，但是歹徒怎么样，就是不松口。你俩吹波浪，我夸你边那个点外追，而最后呢，还是找到了张昌年，可惜已经是残缺不全。怎么找到的？原来瑞德是不是真的有一只苍蝇来带路？二十几年的老同学、老同事啊，啊，好朋友啊，结果呢，因为知道他掌管的这些中央银行的金库，所以他故意的，汪正故意把老朋友假装要去买黄金，把他约出来了以后，事先就由贾林书买了一栋房子，付了头期款，然后呢，还去景美租了一个房子，约这个张昌年呢一起到景美这个租来的房子干什么呢？假装要介绍船长，也就是小金金明石，结果趁三个人呢，进到里面了以后呢，又等了贾林书过来了以后，假装啊要去拿饮料干什么要谈事情的时候，就由贾林书从张昌年的后面拿棍子把他棒一打昏倒。当时张昌年先站起来愣了一下，他没有立时昏倒，又毒打两棒以后他才昏倒。昏倒以后呢，这个时候已经确认他已经这个等于说气绝身亡了。这时候汪正先把大部分的钱拿走，再把其他钱分给两个人，说你们两个负责善后，他就一走了之了。然后这两个人呢、贾林书跟这个金明石呢，就把被害人张昌年的尸体呢，不知道为什么就把他倒立了三天，紧接而来再用相关的刀具呢，把他给分尸成四大块以后，装在两个柜子里面，运到了台北市和平东路三段。然后为什么说是一只苍蝇破了这个案子呢？因为知道了这个房子很可疑啊，警方团团围住，在一个下雨天的过程当中，晚上到了这个地方，警方一直认为进去的时候是一个日本式的那个庭院，所以一定是埋尸在庭院。可是呢，他们就不愿意讲到底把张昌年埋在什么地方。警方在庭院挖了半天，怎么挖都挖不到。最后呢，当时的刑警总队长李宝初突然间看到一只苍蝇在他面前一直游走，一直游走，就好像是一个暴训者一样，然后就往前飞。李宝初就跟着那只苍蝇，就一路从庭院进了客厅，再进到厨房的走道，最后这只苍蝇飞进了浴室。李宝初到了浴室以后一看，浴室是全新的啊，然后呢，他上上看看，下下看下面看看，在下面看到整个浴室的地板是全新水泥的，他灵机一动，会不会在下面？所以后来赶快找了一堆人来以后呢，就开始挖，进行挖。在挖的过程当中，当时的台湾省新闻处还派出电影制片相关的这个等于说啊摄影师，因为这件案子是台湾最大的一起的当时的社会的有可能是命案，所以他们还赶快跑来这个地方要做一个纪录片。所以呢，拍摄过程当中一直挖，一直挖，挖开了水泥，挖开了水泥下的石头，挖开了泥土以后，突然间臭气熏天呐、原来在这个泥土的下面呢，有棉被，有雨衣，再下去两公尺的地方，就是张昌年被分尸的尸体。而且当时啊，他们除了殴打张昌年之外，还用麻绳勒住他脖子，把他给勒死。到他死的时候，那只绳子，那条绳子还在他的脖子上面。全案因为这样而破案。而这起案件呢，也是台湾第一起的分尸案，也是因为一只苍蝇带路而破案，最后三个嫌犯判处死刑。好，接下来看香港的黑帮教父，曾经是邓丽君的干爹，他最厉害的是什么？被丢到海里去，居然能活着出现在香港。是，你说慧敏真的有这种传奇人物吗？我跟大家讲啊，如果呢观众朋友有去过的香港油麻地，就知道哇，油麻地好逛啊，对不对？它是位处于旺角跟这个尖沙咀之间的一个龙蛇杂处，很好逛的地方。那当地的治安、当地的警署，想必是一个重点地区喽，叫油麻地警分局。如果我告诉你，有人敢跟油麻地警分局讲，你给我叫所有的警察停工半小时。治安空窗半小时，分局长问他为什么？对呀、他说因为又不是特首，要在这里封街乔代基。你相信有这种人吗？有，是呼风唤雨。看板上的这位，他叫做林锦。好，这个人怎么会有这样的实力？怎么会有这样的堪战呢？你看过这个武义探长的人都知道，这些治安警跟这些帮会似乎都有挂钩。
啊，但没有想到后来突然呢，这个英国政府呢，他决定要大抄特抄之后呢，当时他所跟随的新义安的这个龙头啊，就辗转了，就来到了台湾。他呢，当然也跟着老大过来，但没有想到有一天他突然差点被人家踢下海，要他灭口。你知道原因是什么吗？嗯，因为他们来的时候得罪了当时的国民党高层。好，不过呢，也许是他的命，他当时并没有这个命丧大海，他又回到了香港。当时林锦本来就是新义安的一等一的打手，他当时好，哇，把他的这些小弟全部叫来，从油麻地一路杀杀杀杀到哪，知道？杀到快到尖沙咀的佐敦。我告诉你，我走过，我曾经从油麻地那边一路走到佐敦去，大概也要走个差不多可能半小时多，甚至一小时，慢慢逛的话，他们是一路杀到的，好，杀完半小时。非常可以了，我们杀完了，赢了吗？赢了啊！你看，你有预感，他赢了。好了，那从此那油麻地尖沙咀弄起一夜嘛，所以他就尖东小霸王。好，结果有他后来这个有势力了。有一会儿呢，他去夜总会听歌，听着听着，哎，大家等等，我听到刚刚上面有一个声音，好美妙啊！你知道那个小女孩是谁吗？嗯。好话不常开的邓丽君啊，那时候默默无闻啊。好了，那林锦呢？那时候那当然有年纪嘛，而且林锦也是个守分际的人，很简单，我收你做干女儿，那我就做你的这个干爹，好不好？从此他就成为他的干爹。好，你哦，他后来呢，年纪大了就开始不管事了嘛，反正以后画室只要动动拐杖就好嘛。他喜欢打麻将，但是据说跟他打过麻将的人啊，都讲了。你最好呢，要顺老人家的这个脾气去打，不然他会砰一下就直接把那个麻将桌整个都打碎，一只手他就把麻将桌打碎。好，那后来因为在2012年的时候呢，他肺癌去世了，癌症去世了哈。结果去世当天，又来了。年轻的时候他叫分局长封街，他去世，老人家去世的那天呢，是分局长直接讲我们要封街，因为哎又封街，对三合会的哦，什么各大帮会的人全部都来了，什么吴君勇啊什么的，那来了之后啊，还跟警察直接又发生了对峙哦，所以呢，这老人家一生，有人说还真的是半个世纪的香港传奇呀、啊，真是铁当当的一个黑帮教父。